杨花对岸风景，咱以一份完全的疼的爱来疼人。比的疼，搁是永远不变。只要咱采取一个行动，认为就是你的回头，就是你的信托哩。你的相信伊是你一生的支柱，伊无安尼疼，就要来完全来输得好你。所以各位的话，看你想讲，我们今天到了这个境界，我的人心那全拢无去啊，无有去啊，好像世界上的每一个人都已经离弃我了。没有，我们天上的护手仍然看我们是他的最宝贝的儿子。只要你相信他是你的护手，他就会用他完全的爱来接纳你。所以我们知道说神爱我们，所以我们是有价值的哦。虽然我们今天的境界这么样的坎坷的人生，但是上帝看重我们，他的独生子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，我们并不孤单，他会陪伴我们走一生的道路。在我们看不见的天上，上帝主我来相求，永远牵你走一生的道路，那双看不见的手。Thank you.
我是一个单亲家庭长大的孩子，从小没有爸爸。7岁开始